谁说爱宠1.1既有泳装权威的，送的旗袍那也是丝毫不差的。作为全角色通用的时装，这次的设计融入了大量的中式元素，像龙纹挂坠、项链等等，同时选用刺绣和绸缎材质相结合的方式，加上黑金色彩的搭配，不仅让整体更有质感，更是营造出的是一种古典优雅的东方气质。而且女款的旗袍在此的基础上，还为女角色们添加了一圈金龙纹身，这一设计让本有点死板的古韵多了一丝俏皮的味道。当然，由于染色功能的存在，我们能自由发挥想象力，黑白渐变配色强化视觉感受，绿白相间让角色更具青春活力。总之，只要你想，就能搭配出自己喜欢的款式，这还等什么？上号开整了！